宝贝宝贝，咱们出去玩吧。好呀好呀，我们要一起出去玩啦。可是我没有穿衣服呀，你等着妈妈，妈妈穿上衣服咱们一起去好不好？好呀好呀，你先等着我，我先穿好了衣服我再来给你穿哈，小宝宝。好啦好啦，等着我吧，我去换衣服咯。我去衣柜里找我的衣服，嘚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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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哇，我的衣柜里都满当当的，这么多的衣服啊。可是我穿哪一个呢？粉色啊，给我选的粉色的，妹妹给我选粉色的。好，那我就穿粉色的。我的粉色衣服换装成功啦，可是我还没有鞋子呢。来，鞋子到我这儿。小妹妹来，再给我选一个鞋子吧。啊，也是粉色的呀。那小妹妹来给我穿上吧。那我去给我的小宝宝换衣服去喽。我小宝宝的衣服也换好啦，好漂亮的裙子呀，穿个鞋子吧，穿个小粉色小鞋子。我的鞋子呢？给我来一个。妈妈的鞋子穿好了，宝宝的鞋子穿好了，我们一起出去玩吧。还要戴上王冠，还有戴上眼镜。啊，不要了，不要了，好啰嗦呀，不要戴了。那你给我戴上吧，好啰嗦呀。那你给我戴上眼镜吧。好了，好了，好了，行了，我们走喽，拜拜，我们出发喽。